你送我等我等了1个多月。去年九州封神到 SCH-170-160的时候，很多人就想说，如果后续有得到 MATIX 版就好。还好他们没有让大家等太久，今年年初带来的 MATIX 版的 CH-270。那么对比 CH-160、170有哪些变化？一，实际尺寸大了不少，虽然都是主打小巧，但 CH-170体积大概有 CH-170的 1.7 倍，主观就会感觉大了不少。二，显卡进户无限制 ，CH-160、170大家意见比较多的可能就是显卡线长305毫米，而 CH-270就没有这个问题，有 4.5 插槽的厚度空间，长度最高支持388毫米，而如果尾部不装风扇，甚至可以达到413毫米，所以从60级的卡到5090级的卡它都可以通吃。三，支持360标准厚度冷排 ，CPU 散热上限会得到一个明显提高，而且不会像 CH-160、170那样顶部冷排对水冷整体厚度有要求。四，支持性价比最高的 MATIX 规格主板，而且还支持背插配件。我这次就选了背插板，背插板对这箱子来说视觉提升可能不是最明显的，但后续拆装维护是真的方便。比如装好后再拆装线就不用动显卡、散热等配件，维护过小箱子的可能就懂。首先主要看你配件尺寸，比如 CPU 散热器的选择跟显卡长度要求。风冷方案两者的差别其实不大，水冷的话推荐 CH-260、270。另外就是尺寸，别看 CH-160、170以前被吐槽假 ITX， 实际对比 CH-260、270明显就会感觉大小差挺多。我个人的喜好是偏好 CH-170，桌面束装后一点不占空间。缺点或者注意事项，我目前发现主要2个地方。一，底部安装风扇的话容易打到防尘网，所以可以考虑选反叶风扇，或者在风扇底部加个垫片。二，无改装优化情况下 ，CH-270的风冷方案是会受到底部进风口限制，这主要是 CH-270底座就设计开了一个口，导致进风量受限。如果可以保证强度的情况下多开个口，应该会改善这个问题。当然，水冷方案的话就没有这个问题。另外，目前已经有网友改净化器底座固定的玩法，除了完美防尘也可以顺便解决这个问题，而各种改装玩法的出现也可以看出网友对 CH-260、270的认可程度。希望未来九州封神可以好好关注一下自己的小箱底产品线，比如更新个侧透是一整块屏幕的版本。配置的话 ，CH-270基本没有限制，甚至比较适合中高配机线。我这边也简单写了2套配置供参考。一套是推荐配置，另外一套是视频里面这台基础定制的双系统黑苹果方案。这次装机展示显卡是来自索泰的5070X Gaming， 本来是有点担心安装效果，因为有点花花绿绿，实际倒是非常大。另外他们刚刚发布了新50系天气，应该也会很适合这种白色箱体。至于黑色箱体就可以选 Solid 或者 AMP 系列。索泰50系这代卡感觉换装设计都挺成功，外观设计元素开始做减法，也显得更硬核了。广设一面板的27英寸 4K 分辨率游戏显示器，你觉得现在多少钱可以买到？不是2000，不是1500，国部后只要1104。不但如此，色准控制小优，支持 HDR400，甚至拥有双模刷新率模式。日常大部分游戏场景可以 4K 144赫兹使用，竞技的游戏可切换到 1080p 288赫兹超高刷新率模式。另外还全面适配了苹果的 MacView 色彩模式，出厂经过校色，到手就可以直接使用。总结就是一台机子既可以满足电竞游戏，也可以专业设计办公，甚至它还拥有全满血接口配置，放以前你敢想？原机组配置是一台黑苹果双系统主机，不过这应该是最后一代黑苹果主机了。原因很简单，现在新显卡系统几乎都不支持了。机组这台几乎是踩着停产的尾巴买到最后的6750新卡，哪怕考虑二手卡上限也就到6900了，普通人确实没必要折腾。OK， 这次的内容就到这边，我是虎哥，我们下次见。